然后有好多朋友说咱这个一个北京的胡同串子是吧？确实是啊，真的是胡同串子。但现在北京的胡同太少了，不能称之为胡同串子了。你要不叫我城市猎人吧，对吧？这儿你也能看到，对吧？城乡贸易中心边上这翠微大厦，你们喜闻的翠微也在这里是吧？什么事儿都做万全的准备。什么时候都别把所有的精力压在一边儿，特别是现在这个整个国际社会包括科技都处于严重分裂的阶段。今天咱来这个中央电视塔了。哎，我小时候基本上我从月坛就能看到这儿，真的，月坛，我当时住月坛就能看到这儿。基本上你只要住西城别太偏远的地方，看到这个中央电视塔那应该是不成问题的。现在不行了，你现在就算住在月坛你也看不到中央电视塔了，主要是那边高楼修太多了。真的是那个对面是玉渊潭。嗨，玉渊潭有好多我小时候的故事。当时玉渊潭最有名的是樱花季嘛，我小学的时候经常去玉渊潭看樱花。当时那个樱花季的时候，我们那个樱花季的门票好像是贵啊，平时可能几毛钱，樱花季要2块。当时我们去的时候也想看樱花，我们就跟那个卖票阿姨说：“哎呦，我们给你5毛行吗？我们进去不看樱花。”哎呀，小的时候好多好多有意思的事情。从那个时候算起来，也过去30年了，对吧？也就是90岁、10岁左右的时候的故事，30年前。我第一次来这个中央电视塔是2006年，当时和我那个老婆一块来，那时候刚谈对象，约会就在这里。那个时候还没那么多奇葩的大高楼呢，这个楼就是比较高的了。你想想，距今多少年了？离今天算也有十几年了啊，16年吧，十八年了。中央电视塔，哎，现在不是都大裤衩了吗？回头咱们上去看看。刚才我心里也想了半天，我想是中午吃顿鼎泰丰怀念一下呢，还是去中央电视塔怀念一下呢？想了想，鼎泰丰吃一顿得150吧。可我没记错，我当时去中央电视塔，一个人好像花了55啊，还是60啊，忘了。这不贵啊，真的不太贵，而且你在这上面能够纵览整个北京的风景。那个时候我跟我媳妇儿看的时候，不行，北京那个霾厉害，你们知道吧？就是其实看不到什么风景，因为都是霾嘛。但是今天就现在这个空气环境，比以前好无数倍，真的，真的就是自打那个，对吧？大家花钱供暖用天然气，把这北京的环境供起之后，天气真不错呀。走吧，今天咱下个血本上去看一看。几十年了哈，对吧？18年前的事儿了。哎，还有一个事儿是啥呀？是那个 IBM 彻底的离开中国了，是吧？他那个中国开发中心。哎，我在对那个地方有很多的怀念跟思念，是因为我在那里工作过。当时 IBM 那个楼其实没几层高，它就上面几层，地下有几层。但那个楼面积大，它层不高，但面积大。我记得2017年、2018年的时候人还挺多的，而且它下面有个那算食堂啊，算什么，也是对外营业的那么一个食堂，跟那儿吃过饭，也一般一般吧，反正有点印象。就是说以后有机会，等 IBM 他们这个中国开发中心彻底迁走之后，那个楼荒废之后啊，可能过个5、6个月、半年，对吧？我带你们再去看一看，我都能给你们指指我在哪屋干活，是吧？哎，思念跟回忆真的比较多。你说上帝那个地方吧，唯一让我有记忆的东西就是 IBM 了。整个 IBM 在中国这几十年，一下付诸东流了，啥也没剩下。刚从售票处过来啊，门票已经涨到90了。哎呀，我鼎泰丰150还能吃点东西，90块钱我只能看一看。我操！走啊，钱既然已经花了，咱就去看一看吧。为思念花钱还是值得的。因为拿了一瓶饮料，
他不让我上去，他说你这饮料得到那个存包处存一下。你这饮料都几块钱，存包都不知道花多少钱，那就疯狂了。我想是喝了呢，还是可我又不渴，我的天哪！哎，这个大厅跟以前一样，当时我跟我媳妇就在这儿合影来着，挺傻的，那都几十年代的人做的事儿，还合影，夸张。咱们到中央电视塔最高层了啊，这边你能看到鸟巢，它给标上了，咱们看看能不能看到啊。好像能看到鸟巢，大概我还找不着鸟巢啊，这个哎，这是大裤衩吗？不是大裤衩，鸟巢。哎，在这儿呢，能看到鸟巢，看到了吧？正中间的位置，这块就是鸟巢附近。然后还有那个奥运塔，能看到啊，确实能看到点。再往这边走就是西山了，应该能看到香山了。这不是吗？香山。就是香山吧，这有一个大喇叭，大喇叭你喊完了，声音可以从这儿传出去。然而它并没有什么屌用，对吧？基本能看个大概的城市风景。这下边就是三环路了，最远的位置其实你能看到六里桥，基本在六里桥那个方向。图像还是稳定的，确实能看到不少东西。就你们想看北京，基本上圆满了吧？哪儿都看到了。哎，但是今天的天气好像有点雾蒙蒙的，有可能是因为天太热，但是空气还是很新鲜的。你们看这个位置，其实距离有点像咱们上次去的那个公租房小区，叫四渠的那个。烟宝家园，对吧？有点那个意思。但是说实话，哎，实际距离这么远，实话讲，那个保障房小区还真是很远。这下面就是航天桥了，航天桥。哎呦，这是日航吧？好像是日航酒店。咱再看看玉渊潭那座石桥，刚刚好能放大到这步。哎呦，不少人在那儿划船呢，整个玉渊潭都能看到。好，咱在这上面绕着走一圈吧。好多人问我这个闲的没事儿，天天就整这些有的没的。倒也不是啊，你剩下的现在剩下的最多的也都是怀念了，也没有什么对这个城市特别的那些东西。最主要还是说，北京现在变化很大，和你以前想的是那个人比较密集，对吧？生活每天都有生活乐趣的那个城市相比，差了很远。这也是为什么我说南方，你比如江浙沪这一带，它晚上它有生活气息，但北京已经没有了。这很明显的就是差异就在这里，就它越来变得就像这种，像什么呢？我都不知道怎么来形容啊，就是人越来越少，
然后城区人，不管怎么说吧，城区人口肯定是越来越少。你像我住西城，感受不到任何的烟火气，真的，一切都是有点死气沉沉，每天都是按部就班那种感觉。我现在做的事儿呢，基本就突破了这些东西，至少能让我感觉到一些乐趣，对吧？很多时候都是这样，对吧？带你们来溜一溜，走一走，看一看，对吧？无非也就是这些，一圈了啊，刚好一圈。这边好像能看到那个新修的首钢大桥，望一望。哎，在那儿呢，首钢大桥。这个就是那个首钢大桥。给你拍一下这个有樱花的时候，这樱花就从玉渊潭公园往这边看就特别密。不过现在不到樱花盛开的季节呀。来这个文化大厅看看，我说为什么不让带那个水呢？这儿有卖的。哎，在这儿看其实就要清楚多了。刚才那上面啥他们也看不着啊，对吧？你这看航天桥多清楚，对吧？远处那个奥运塔、冬奥塔，你看现在北京的城市密密麻麻的。哎，它这个文化创意挺好玩的，但是48块钱的价格有点不菲啊。你看电视塔北侧的这条河，其实就是永定河引水渠，向那边通就通向永定河了。从这儿你也能看到，对吧？城乡贸易中心边上那翠微大厦，你们喜欢的翠微也在这里，是吧？啥都能看见。现在的北京的城市规模，这种高层啊、建筑啊，特别特别的多。哎，咱从这儿能看一看那个整个的玉渊潭，整个玉渊潭都能看到。2022年初的时候，你还能看到樱花季，肯定特别漂亮。玉渊潭主打的就是樱花，不过现在肯定是看不到了。它这个塔里的水，因为这个是永定河引水渠，所以这里的水有可能也是永定河引过来的。这个我最早没有详细的研究啊。这大热天的人还是不少。三环路。这个连着玉渊潭，但带着大裤衩中国尊都能看到。西直门，西直门也能看到，再远的就是望京了，同志们。望京 SOHO。点瓶饮料啊，在这儿坐会儿。9元之巨，比外面贵3块。哎，哦，撒开，酒，撒开。哎，我没仔细看啊，还有酒呢。没事，我今天登车来的。然后有好多朋友说咱这个一个北京的胡同串子是吧？确实是啊，真的是胡同串子。但现在北京的胡同太少了，不能称之为胡同串子了，你要不叫我城市猎人吧，对吧？虽然也是闲扯闲聊啊，但是我还是挺好，觉得挺好的，叫什么都可以，有叫我可乐的，有叫我饼的，有叫我可乐饼的，就是没人叫我忐忑啊，是吧？但其实我所有内容充斥的是忐忑啊，挺好。挺好，有好多朋友啊，现在真的是朋友越来越多啊。这边还能看到那个航天桥。我记得以前这航天桥边上是中航什么什么什么来着，具体是啥我也忘了。
好久了，这个地方，你说这电视台我也18年前才来过，来过当时还没有这个地儿，只有上面那个地儿，就刚才咱们露天的那个地儿，这个室内的这个地儿，这都是之后才有的。难怪就从60变成90了，那30块钱花在这儿了。就是好多朋友可能也不理解我吧，就是我做的这件事情是为了什么。说白了还是实现最终梦想，就是孩子还小，然后再过几年上初中的时候，初中不会分流嘛，就在那附近我基本就想带他出去念书了。因为你在国内最大最终的结果不太妙啊，就是因为32年的高考人数太多了，1700多万，还有就是一个现在的严重的就业问题，到那个时候就是更严重，所以说早做准备吧。但是咱对祖国也没放弃希望，要么说骑墙嘛，对吧？你说收入什么的，我觉得大家也不用太关心我的收入问题，就是积累的多。我说实话，就是那些2018年、2017年高价买房的朋友们，都是我的同事啊，都是 IT 精英们，对吧？他们去的那个坑，我是2011年去的，所以没有什么损失，就是有点底儿，还有一点底儿。但是你说实话，就是你要真的出国折腾一回，也就什么都没有，是吧？所以我做事比较谨慎啊，相对谨慎一些。因为有的朋友也说全球经济都不好，你出去也未必是件好事，也得吃苦。那肯定的，我要不是要出去吃苦，我不早就出去了吗？我要能吃那苦，我现在就出去了，不就是因为吃不了苦才没动什么，没动过吗？对吧？还是得把自身的能力啊积累到一定程度，事儿不就那么个事儿吗？你现在一个是学语言，再有一个就是积累一些相关的东西。其实语言学到，你像我这个初级上，对吧？基本学完之后，我就隔三差五都往日本跑一跑，一个是文化，了解一些文化的东西，再一个看看能不能找点什么事儿做。因为确实有朋友在那边啊，冈山那个朋友还可以，然后京都也有朋友在，基本都是落地在那儿了。反正每个人的生活方式不一样吧，嗨，你过去也得走自己的路，对吧？慢慢看吧，现在也能给自己点时间。行，最后再聊两句 IBM 吧。其实我之前说过， IBM 是这个整个这个中国啊，这个展览展示行业，特别是一些门槛比较高的展览展示，像电信行业啊，就这些行业的一个黄埔军校。为什么这么说呢？大家知道水晶石吧，水晶石其实也出来好多人，然后 IBM 也出来好多人，就是有些地方吧，它都是行业的黄埔军校，它本身可能没什么特别大的发展，或者有什么人挣了很多钱，但是从这里面出来的人陆陆续续的都成立了自己的公司，想尽一切办法吧，对吧，能够挣到一些钱，同时又对原来的这老东家形成了竞争。就随着2018年之后吧，各地的包括电信行业所有的机柜啊，服务器啊，对吧，都国产化了，浪潮啊什么的，对吧，很少有在用国外牌子了，华为、浪潮基本都这些。那个时候还2019年、2018年的时候呢，现在都过去6年了，应该已经基本完成了，所以我感觉应该大部分电信公司都是国产的设备。另外一个，当时 5G 刚兴起的时候，你像联通的平台还是思科 Jasper 呢，对吧，很多东西。为什么说只有 IBM 更了解他们呢，对吧，就是美国的设备，美国的平台嘛。但现在不一样了，很多东西都国产化了，就是你包括这些大的外国企业撤离中国，对吧，之后的趋势啊，说实话就是科技行业两极化，对吧，也别说科技了，整个社会我看也要两极化了，这国际社会我感觉也是两极化的，没过程，到最后到底什么样还得走一步看一步。这我就常说的嘛，骑墙嘛，呵呵，到底最后什么样还没人知道呢。
反正不管怎么说吧， IBM 对中国带来的贡献是非常巨大的，虽然他已经要走了，但是我觉得还是应该感谢一下，因为就是不管怎么说，他带来的那些东西啊，让我一个真的一个做程序的人，做展示行业的人，第一次开阔了眼界，发现其实互动媒体时代的到来，就是 IBM 到来之后，整个这个展览展示行业就是一下就跨到了互动多媒体时代，从这种原来的固定的展柜展示的方式，一下跨入了互动多媒体时代，融入了像什么 AR 啊，对吧？什么红外传感器啊，就各种传感器啊，对吧？功能性的各种各样的这种互动技术全都融入进来，所以导致包括你现在去任何的一个展厅，总得有个什么沉浸式吧，总得有个什么，对吧？互动吧，对吧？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到后来，其实咱们国内玩的这些东西都比老美玩的还明白呢，真的是这么回事。因为国内市场体量大，老美那套东西一开始都属于小心翼翼，到最后让中国人玩的已经彻底的玩明白了，就很多地儿都是上各种这样的策划方案，各种各样的沉浸，各种各样的 AR， 对吧？但早先其实都是 IBM 通过这种新颖的多媒体的方式引入中国的。当然了， IBM 它不光这个咨询事业部这一个部门啊，它还有好多其他部门。这些我因为我只是在咨询事业部这个下属的这种展览展示行业工作过，其他行业咱也不明白。你比如那个中国开发中心，还有好多人给沃森做干沃森的活呢，就那个很垃圾的 AI， 对吧？很多人说它很垃圾，但是不管如何，它是第一个老美引入中国的这个能称之为 NI， 对吧？能称之为这个医疗诊断的，或者说多平台的兼容的这么一个东西。虽然它并不完美，并不好啊，但是这是最早让咱们开眼的，它至少拿过来让咱用了。可你话说回来，这 ChatGPT 它现在也不让你用啊，对吧？了胜于无嘛。哎，不过你再往回一想，国产的那些开源的AI 平台现在也越来越多了，很多东西还是先骑着看吧，别太绝对。什么事儿都做万全的准备，什么时候都别把所有的精力压在一边儿。特别是现在这个整个国际社会，包括科技都处于严重分裂的阶段，走一步看一步。反正这就是我个人的一个基本的想法跟看法。